以人气线上游戏 Terra 改编的最新手机游戏 Terra Hero 在韩国推出啦。之前推出过的许多 Terra 手机游戏玩法都偏向原作，不过这一款 Terra Hero 有所不同，是以关卡制的形式来进行。玩家要带上三名角色组成小队战斗，角色们在战斗时会自动攻击，玩家可以切换操作角色和使用技能，在紧急情况下直接操作角色移动也是可以的哦。游戏提供了三种视角切换，看是要把镜头拉远看清战况，或是换成动作游戏风格的近距离视角，都可以依照玩家的喜好来选择。在本作中虽然没办法捏出专属自己的角色，不过随着游戏进度会获得道具，让玩家能够选择喜欢的角色。每个角色还有多种不同造型风格的服装可以收集，玩家们不妨来玩玩看这款与原作不同风格的 Terra Hero 吧。Thank you.